是李贝，这是我们的新频道，订阅哦。贝爸爸，订阅哟，订阅哟。订阅哟。大家好，我是李贝，今天呢要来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就是蔡伯能超会讲话。比如我们讲什么，他可以仿说，如果他心情好的话。但他不像贵贵一样那么会积极表现，或者是那么爱面子。像贵贵那时候呢，就是很爱面子一个人，就是你教他一个，他会自己在旁边一直练习，就是一直练到他觉得他讲出来跟你是一样的，然后他才会愿意讲出来。那蔡波呢，就是你讲大象，他就会跟你讲大象，但可能小朋友的音就是有点奶音不标准，可是很可爱。大象。那很多人都会说，哎，为什么蔡伯能发育比较慢啊，比蔡少贵慢啊？其实没有啦，就是我们自己主要照顾者都会知道，就真的只是小朋友的个性不一样，就一个很爱表现，一个就是看心情表现，所以大家不要担心。那也有很多人那边说，就是蔡伯能，哎，怎么就是不拍他的影片？因为他不给拍啊，他就是心情好，他才会突然间讲。那我们也没有马上就拍到，所以也不是不拍蔡伯能影片，只是他比起蔡少贵就真的很难收集很多。我们好不容易呢收集了很多蔡伯能的讲话的影片，就收集了蛮久的，那大家可以来看看，一起看看。爸爸，你看这个。你说樱桃。樱桃。嗯。你说樱桃，哇！那你说樱桃，有樱樱，你先说樱樱桃，有樱桃，有樱桃，有。好啦，好，妈妈给。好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有樱桃，有这个。你说樱桃，有。樱桃，樱桃啦，好，慢慢拿，妈妈慢慢拿，慢慢拿。给，菜包给你啦，不用生气，给你。好啦，樱桃，菜包能，来啦，菜包能，爸爸给你，不用讲了，给你啊。借哥哥玩一下，快点！给哥哥玩一下。对，没有了，来，哥哥修。哥哥帮你修。那给姑姑。是我房间。哎呀，是针对你。哥哥要拜托啊！阿伯，哥哥，你拜托了，你给他一下吧。知道哥哥要干啥？给我。我们等啊。不然你拿一个好东西跟阿伯交换。你去拿一个他喜欢的跟他交换。阿伯要跳吗？哥哥跟你换。来，给。交换。哎，成功。嗯，哇！发现是一场骗局。我要一张卫生纸。哎嘿，哇！你很注重卫生哦，防疫期间。妈妈帮我。好好好，欢迎。不不，喂，你为什么要擦？你还不口水。好棒啊！好棒啊！你唱彩虹的约定啊，给阿波听啊。你奇怪。爸爸，狗狗怎么叫？妈妈。爸爸。哇，那牛嘞？牛怎么叫？那再一次狗狗。狗狗怎么叫？爸爸。姐姐怎么叫？爸爸。
那猫咪咧？喵。喵。喵。那牛咧？牛怎么叫？牛。牛叫牛。哎，羊咧？羊怎么叫？那熊熊怎么叫？熊熊。你会叫，你懂吗？熊熊。啊，长颈鹿怎么叫？鱼怎么叫？鱼。鱼哦。长颈鹿怎么叫？怎么叫？怎么叫？长颈鹿怎么叫？那恐龙怎么叫？好，猪对，猪还对。对对，那个猪怎么叫？马怎么叫？熊呢？熊怎么叫？狗怎么叫？汪汪汪。猫咪耶？猫。猫。啊，长颈鹿怎么叫？啊，长颈鹿叫吗？啊，那个啊，你最厉害的，暴龙怎么叫？问阿波什么，他都会说好哦。波波，吃饭好吗？好。出门好吗？好。那睡觉好吗？好。大便好吗？好。出去玩好吗？好。他便。好。抱抱好吗？好。抱抱好吗？好。好。不要抱抱好吗？好。不要抱抱好吗？抱抱。失败。大佬。妈妈。乌拉乌拉乌拉，哎，